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爱吃爱喝爱嘟嘟大眼儿。哎，到饭点了，饿的不得了，走。美女，给我来俩饼。哎。花甲粉，手抓饼。Hello， 小伙伴，我来了。昨天我就看着别人吃花甲粉，把我馋的不行了。我知道这家不错，就是他们家真的是还可以。就是我后来吧，就是往里添了，一份虾是3个，5块钱，然后添了还有那个叫什么扇贝肉，添了5块钱。他们家原始是10块钱一份。什么神仙的味道？啥都神仙味儿，饿了什么都是神仙味儿。手抓饼，我这里边就加的那个火腿，太香了。也不知道为什么手抓饼会这么好吃。大扇贝。吹送着秋天，3月雨，它坠落在春天。你问我何时归期，又不知在哪里。这手抓饼6块钱一个。不要问爱何时会相遇。剩了一个饼，但这饼你看这么一点点。不大，这就是正常东北的那个烧饼。我要的是那个油盐味的，有2种味的，一种油盐的，一种是那个豆沙的。哇，好鲜呐，神仙味道。人多了，不好意思。哇，干香干香的烧饼。